之前是给他吃的什么呀？上次去看的时候，他给的是那个，枇杷止咳颗粒，啊还有费利可合剂，那个啊，利巴韦林。利巴韦林是吧？这个小朋友咳嗽很长时间了，每次去医院一开就是枇杷止咳糖浆，然后去药店买药，自己也是买一些止咳化痰的药，一直断不了根，咳嗽反反复复。他刚开始咳嗽的时候就是比较厉害，啊啊，然后晚上也咳，运动的时候也咳，刚起床的时候有点咳。你这个邪气没排出来的，你的邪气压在体内去了，它咳嗽还有痰，它脾胃功能受损了，它就会生痰出来。为什么止咳药吃了不止咳，反而小孩子咳嗽会越来越严重？因为是方不对症。在我们中医看来，这个小朋友长期反反复复咳嗽，晚上咳嗽为主，是肺里面有寒气。这个时候如果吃枇杷止咳糖浆，吃消炎药是方不对症。因为枇杷止咳糖浆跟那个消炎药是一些清热解毒的药，是用来治疗热咳的，所以对这种小朋友要吃温药，把里面的寒气给散出来。小孩子咳嗽，家长不要着急，不要乱给小朋友吃药，一定要找到专业的中医师去辨证论治，不能一味给小孩子吃消炎药、吃清热化痰止咳的药，不然咳嗽情况就会加重，而且会损伤小孩子脾胃，影响小孩子一个身高发展。